大家好啊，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呢，跟大家说一个 SUV 的底盘异响故障。这个我们在行车当中啊，有的时候呢，在加速的过程中，或者在踩刹车的过程中，有一个很明显的扑了声。这个声音产生于这个底盘的这个护板呢，这个护板呢有时候呢烂了，年头多它就烂了，烂了以后啊，它就在行车当中呢一颠簸一踩刹车一加速的时候，它会咔嚓咔嚓的声音。要不注意听呢，好像是底盘的这些悬挂部分的故障。仔细一听呢，就不是这样的。特别是下车底下检查一下一看就知道了，它这个故障现象。这个护板呢，其实有好几种，一种呢就是这个确实起保护作用的这种护板，再有呢一种呢就是这个防热的护板隔热的护板隔热的护板呢一般在排气管上面。这个呢，保护板呢，保护的底板呢，它是在下面很容易就发现了。你看它烂了以后这个我们必须得把它嘎起来，也没啥大作用，因为咱们这个车都在城市的跑，不是在越野条件下跑。我们先把它用这个无齿锯给它嘎起来，这个锈死了那螺丝也卸不动了，就直接嘎下来就行了。我们把它嘎起来，嘎起来以后这个我们顺便呢检查一下其他的这个零部件的可靠程度，看一看这个传动轴十字轴还有这个传动轴的这个十字轴的中间吊梁还有后桥的这个输入的这个角齿轴承输入动力的这个角齿轴承看看这个间隙有的时候声音都是在他们身上产生。这个检查完了以后呢，我们看一下它这块这个护板基本上那就是烂的不行了，千疮百孔了，不拿下来它就影响行车影响行车安全，有的时候噼里啪啦的它在底下我们检查完这个以后呢，我们还要看一下这个隔热的这些护板，这些隔热的这些护板呢，有的时候也烂。看没，这个就烂了，烂了以后它也响，也产生响声。所以我们在这个检查的过程中呢，我们把它呢也都把它这个处理好。这些护板呢，我们拿下来也可，不拿下来也可，因为它这个起隔热作用的这个最好呢还是把它恢复原状这些螺丝也都锈死了，一拧就折，所以我们重新呢打孔，重新上螺丝，重新加垫上螺丝，把它固定好。固定好以后我们就起隔热作用了在排气管子和这个车底板的这个中间加装的这么一个隔热板这样就非常结实了，固定好了我们都把它弄好以后再仔细检查一下还有没有什么遗留看看有没有其他的地方完事以后呢，我们就可以上路试。上高速以后我们再感觉一下跑起来看看有没有这个声音了，看看现在加速加速这个超这个车有正车
看一看有没有这声音啊，非常好，这个声音都非常正常啊，在高速公路上行驶500米后，在交叉路口继续向左。啊，在这个高速上跑，感觉一下，在交叉路口继续向左。啊，非常好。好了，今天就到这儿吧。喜欢的朋友点赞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